纸片的价格非常低廉，此过程必须要谨慎到位，以保证将铅网全部分隔开。不一会儿就将所有的纸片镶嵌到位，不得不佩服老布那粗中有细的手法。随后又将电瓶箱用清水清理。可见老布也是个爱干净的人。将零碎的工作做完后，老布又开始了焊接。现在要将这一层层的铅网全部打包好，将提前焊接的地方放入一个特制的模具中，用勺子将融化的白皙倒入模具，待到冷却后将模具敲掉，便可以得到一个完整的正负极连接点。随后将塑料条放在火上炙烤，融化后将电瓶箱多余的孔洞全部封死。不得不说，老布的手艺简直是粗中有细。将所有的孔洞封死后，一个崭新的电瓶箱便修复完成。将组合好的铅网用隔热棉包裹好，然后完美的装入电瓶箱中，既能起到固定的效果，又能很好的隔热，简直堪称完美。随后将铅网顶部多余的焊接点裁剪。